冲阳穴属足阳明胃经，出自灵枢本书。冲即为动，运动之意也。阳，古人将高处谓之阳，因本穴在足背最高点，动脉应手处，故名冲阳穴。冲阳穴是人体胃经气血的一个重要来源。当身体出现胃脘胀满、消化不良、胃痛、腹泻等不适症状时，可以刺激一下冲阳穴，就能达到养胃的目的。相传古时有位聋哑人，身患重疾，生命危在旦夕。家人为他请来了当地远近闻名的郎中进行诊治，可患者口不能言，无法向郎中诉说病痛情况，家人都很着急。这时郎中用手摸了一下病人的冲阳穴，明显感觉到脉搏在跳动，大夫便让大家安心。因为冲阳穴有脉，就代表着这个人的胃气还在，病情也就能向好的方向发展。接下来我们就来说说这中医养胃之法，刺激冲阳穴。冲阳穴的位置很好找，取穴的时候您可以找到足背最高处，在这里可以摸到两条大筋，这就是拇长伸肌腱与指长伸肌腱。在两根大筋之间可以感觉到手下有动脉搏动，冲阳穴就在这个位置。刺激冲阳穴可以采用按揉的方法，将手食指和中指的指腹一起放在冲阳穴的位置，然后以穴位为中心，保持一定的力度，轻柔地旋转按揉。每次按揉可以先顺时针转36下，然后再逆时针转36下。注意两侧冲阳穴都要按到，每次按揉3到5分钟，每天坚持规律按揉。艾灸也是刺激冲阳穴非常好的方式，它具有暖胃护胃的功效，可以采用温和灸的方法。首先点燃艾条，然后将燃烧的一端对准冲阳穴，距离皮肤表面约2到3厘米，以皮肤感觉温和但无灼痛感、不烫为宜。左右两穴各艾灸5到8分钟，每周可灸1-2次。灸完后您一定会觉得胃里暖暖的，舒服极了。药物贴敷的方法也可以用来刺激冲阳穴，您首先要到中药店里去买点党参，将党参片放在冲阳穴的位置，再用叠成小方块的医用纱布盖上，外用医用胶布固定。12小时可将其揭下，每隔1天可贴敷1次。经常刺激冲阳穴可以使足阳明胃经运行顺畅，胃里面的气息才能够供应正常。如果您平时胃就不太好，那么刺激冲阳穴便可以作为平时的保养之法。